赶快来看看阿里山一棵36公尺高、树龄1600年的红块神木。路旁有一棵高耸的红块巨木，相当壮观，36公尺高，树龄有1600年。一般游客都以为要进到阿里山园区内才能看到神木，其实在阿里山公路91.公里处就能看见。我们来到阿里山，都到游乐区里面看神木，结果这一次第一次带家人从中横要到信义的路边，遇到这棵1600多年的神木。特别高兴，游客很开心能捕捉到神木的踪影。不过现在除了有神木可以欣赏，正在盛开绽放的枫叶也很漂亮，尤其是在阿里山公路要前往玉山途中，路旁一棵棵枫树随风摇曳，吸引众人目光。那个枫叶很漂亮，所以停下车来观赏照相做个纪念。另外在阿里山宾馆旁也有一棵拥有30-40年历史的枫树，有3-4层楼高，目前正盛开着。最近的话是我们阿里山森林游乐园区的一个赏枫的一个旺季，那目前的话那个山上的枫叶都非常的漂亮。随着疫情趋缓，来阿里山的游客变多，目前正是赏枫最好的时间，一旦错过恐怕还要再等一年。记者蔡崇武加以报道。